莫迪又怒了，声称明年要送宇航员上太空，第二天就变成了笑话，还给中国做了广告。2月27号，印度的载人航天计划加杠阳传出最新进展，明年就要选拔3名宇航员到太空里执行为期3天的任务。一直保密的候选宇航员也终于亮相了，到时候印度就成了全球第4个送宇航员上太空的国家。别的国家首次载人飞行一般只送1个宇航员，印度一出手就是3个，可见充满了自信。第二天，印度的泰米尔纳德邦就马上发了一张海报。泰米尔纳德邦刚建起印度第2个火箭发射场，说不定明年送人上天这个活就是他们的，这可得炫耀一番。但海报一出，印度全国哗然。只见海报上左边是印度总理莫迪，右边是这个邦的地方领导人，两个人中间本应是印度的火箭发射场，实际上却是印着中国国旗的火箭。好家伙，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莫迪给中国航空的献礼呢。莫迪看到海报自然压不住火，公开痛斥这个邦的执政党达罗皮图进步联盟，说他们整天屁事儿不做，居然给中国做宣传，而且载人计划是印度空间研究组织实施的， DMK 却跑出来抢功，简直是对印度科学家和航天部门的侮辱，就差说 DMK 是印奸了。当地官员连忙出来解释，贴中国的国旗是表示印度已经能跟航天强国媲美了，这可真是越描越黑。莫迪天天说印度航天最牛，印度人自己却给中国航天盖上了宇宙最强的章，这脸打得啪啪的。印度载人航天最近闹的笑话是一个接一个。印度空间研究组织的官员接受采访的时候被问到，为什么印度没有女性宇航员呢？毕竟印度天天喊着要当航天第4大强国，而其他3个强国美俄中国都有很多女性航天员。对此官员的回答是，现在还没有女性试飞员报名，可能是为了弥补这个缺憾吧。印度在加杠阳载人航空计划正式升空之前，准备派出一名机器人来试飞，而她正是一名女性机器人。诡异的造型、笨拙的动作成了加杠阳计划最突出的特色。这已经不是印度航天第一次搞行为艺术了，印度近些年屡次大放厥词，把中国当成超越对象，又屡次打脸。中国天宫空间站对接成功了，印度马上说要建世界最大的空间站。中国探月车成功登月，印度马上说要率先把登月车发射到月球南极。很难说这到底是野心还是对自己实力心里没数。2008年，印度发射了他们的第一台月球探测器，但运行几个月之后就失联了。印度卧薪尝胆，2019年发射了一台登月车，结果还没等到达月球表面就失联了。直到去年3号登月车才算实现印度人民的登月梦。至于空间站更是没影的事儿，简直就是空口吹牛，徒手画大饼。印度宣称明年要实现载人航天，会不会又是莫迪画的大饼呢？表面上印度航天有条不紊高速发展，计划2025年实现载人航空，2035年建起世界最强空间站，2040年让宇航员登上月球。可是实际上印度早在2019年就发布了加杠阳计划，声称要投入1000亿卢币，在2年之前把3名宇航员送上太空，而且在太空里停留至少7天。而实际投资不知道有多少，但可以确定的是转眼计划就推迟了3年。可以类比一下，印度去年登月的3号月球车总共花了7460万美元，不到美国阿波罗登月花费的1/1000。而且别忘了，印度登月1223年，美国可是1972年，这充分体现了印度航天的发展思路，花小钱吹大牛。相应的投入抠门，研发拉垮，下场自然也打脸。连印度航天部门的工作人员都偷偷对外抱怨，现在莫迪政府连详细预算都给不出来，印度科学家自己都不知道所谓的空间站和载人登月什么时候能实现。莫迪的这些时间表不出意外的话是一定会出意外的。考虑到印度大选在即，不得不怀疑所谓的印度载人航天突破很可能又是莫迪给自己脸上贴金。明年印度会不会打脸呢？咱们拭目以待吧。我是 X 情报员，点个关注，这样就不会错过更多的精彩视频。咱们下期再见。